红、黄、蓝三原色。红色跟黄色成色。黄色跟蓝色是绿色，蓝色跟红色是紫色。灯光的问题看起来有点像黑色的。绿色的加黄色的是黄绿色，绿色的加蓝色的是翠绿色，蓝色加紫色是青莲色。紫色加红色呢，是玫瑰红。红色加橙色是朱红色。橙色加黄色是橘黄色。高级灰如何调？中间大量的白加上三原色。分别放在旁边的小框格里。加上黄色是牙黄灰，加上蓝色是蓝灰色，加上红色是豆沙红，加上橙色是橙灰色。加上紫色就是紫丁香，加上绿色就是灰豆绿，这就是高级灰。